那些年在网吧通宵后的早晨。别睡了，别睡了，通宵到点了。今天大礼拜马上都上您了啊！大风啊，赶紧起来回家睡去。妈，你娘，你天天给催命了呀！你是为点外的吗？忘记了转。你会不会直接那谁照死算了都说爱我的那天然后在世界的一个角度我的脸痛得难受的是你哥你一夜没睡啊那不我一夜吗像您年纪轻轻身体都那么虚了这以后哪个小大姐敢给您这不何首寡吗是你哥那吃点包子去吧我都不去了你嫂子给家弄好饭了你还带我去吧大风，你吃饱没吧？是应该去吧？我不去了，大风，我回家吃，正好回家换身衣服。那是你哥不去，我不去了，我回家了。那我也回家吃了。跟大龙诉说吧，再给来碗辣汤。哇哦！治好了、没有 我再叫完汤锁门走进来，锁门走进来，咋？锁门了。